这一台空调当年安装费500万，这里面到底有没有铜？拆废品能拆多少钱？等一下我带你们看一下。你让我拆这5个罐子，我从哪开始拆？这可得炸，不得炸，这里边有啥？等一下割开你不就知道了吗？多长时间能割完8个小时，吹牛，8个小时你能割完？能割完。昨天同行出15万，让你卖你不卖，你别让我干。有时候得搏一下，你知道吧？就是切了怎么办？是切的，不可能了。哎，这真是铜的，黄铜的，紫铜的，这里切多少铜？切多少铜啊？最后称一下重量不就知道了吗那？这上面也是铜的吗？上面应该也是铜的，等一下拆开看看。好，快看，这也是铜的。幸亏你没卖给同行，都是紫铜的。听我的没错吧？听你的没错是没错，给我累毁了。那边还有几根铜的嘞？还几铜了？这一根里面好像啥都没有。不可能，割开你看看，肯定有东西。发财了，这全是铜管子的，你看看给多，咋样满满的。我说对了吧？你真厉害，干得有劲，干得非常有劲。证据8个小时拿下。拿不掉。还有2个小时，你给他干完了？没干完，别给我废话。哎，怎么样？累毁了，先不要了，行。反正我不干了，累毁了，赶紧报铜去。拆，你不能当把手。干你的，干了个开心。赶紧。总共一起多重2吨整，你看看一大车子。那么多了吗？那里面的溶液呢？什么东西？那里有水吗？啊，那水给啥用？放板了。水你放了吗？啊，你滚吧！怎么了？难道还能是黄铜吗？黄铜的，真是黄铜的？让你卖给同行，你不卖这啥铜？